前不久，世界上有两个重量级的会议召开了，一个是中欧峰会，另一个是在芬兰赫尔辛基举行的特普会。与会的双方是美国总统特朗普和俄罗斯总统普京。我们来看看这四个参加会议的头头，分别是中欧、美俄，没有哪一个不是沉甸甸的，任何一方处理不好，都会对世界格局产生巨大的影响，尤其是我们所处的当前这个世界。因为特朗普的搅局，整个世界已经没有原来的样子了。从特朗普身上，我们可以得出，其实美国人是可以和俄罗斯人坐下来慢慢谈的，而且不止一次。现在正是各个势力重新改组建立规则的时候，因此无论中欧峰会还是特普会都被赋予了特殊意义。还有很多想象，恐怕许多国家的媒体都会为这次在同一天，但是一个在东半球一个在西半球举行的会议，有很多种不同的解读。此时的中欧或许可以在经济方面合作，这其中最有意思的当属美媒了。美媒报道欧洲会不会联中抗美，而莫斯科和华盛顿则在讨论要不要美俄联合抗中。我想问媒体的编辑是火星来的吗？如此天方夜谭的话也说得出来，动动小指头也知道美国和俄罗斯不会真正的全方面的合作，这是不可能。而欧洲这些国家也不会放弃自己的老大哥，无论现在欧洲与美国的关系如何，人家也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。自从美国现任总统特朗普上台之后，一直声称要为美国利益最优先，几乎所有国家都在指责特朗普的做法，然而没有什么用。自从美国几乎无差别地对世界挥舞贸易大棒之后，对欧洲人的心理冲击甚于对其经济的冲击，于是欧洲人在焦虑中想到了同样境遇的中国。此前德国社民党党员、欧洲议会对华关系代表团团长乔莱恩表示，欧盟应该主动签署责任条约，共同成为世界新秩序的稳定因素。言下之意，这是要欧盟把美国撇一边去。中欧分裂对于中欧国家来说不一定需要多么深的交互，只要现在双方坚定致力于打造开放型世界经济，抵制保护主义与单边主义，推动更加开放、平衡、包容和普惠的全球化，这就足够了。北京与欧洲的合作也基本上就到这个层面了，其实说白了就是中欧联合对抗美国的经济制裁。欧盟心里肯定想，虽然你是我大哥，但我也不能亏啊。因此即使真的合作了，我们需要看到的是欧洲对美国依然存在较重的心理依赖，有美国在欧洲国家才感觉到安全，并且依然有着防范之心。抛开意识形态不说，近些年来中国的迅速崛起同样带给欧洲国家诸多不适，虽然我们一直强调我们是和平崛起，可是没有人相信。话又说回来，欧洲虽然是特朗普关税政策的受害者，但他对我国贸易政策也有疑虑和不满，担心我们也会对欧盟开展不利的贸易政策。除此之外，欧洲的一些极端主义者甚至声称中国正在试图分化欧盟，离间跨大西亚联盟。说完中欧会议，我们来说说特朗普和普京的会议。中欧领导人北京会晤的同一天，特普会同时在芬兰赫尔辛基上演。在这次特普会还没开始之前，特朗普和白宫方面都在全力降低公众的期待值。特朗普，这次会议不要抱太大希望咯。一些世界性主流舆论也认为，这次特朗普和普京的会晤象征性意义更大一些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美国和俄罗斯在一些关键的领域有着不可调和的矛盾，比如伊核问题、叙利亚甚至乌克兰问题，俄罗斯不可能让步，所以双方根本就不可能谈拢。之所以有人说或者美国可以联手俄罗斯，一是因为现在美国对付中国有点吃不消了，拉上个俄罗斯；二是分析俄罗斯对中国也早有忌惮之心。军事评论员古火平认为，在俄罗斯没有遭受到真正威胁的时候是不会选择与美国合作的，所以美俄联合对抗中国纯粹就是瞎说。
历任 WT